如果各位你想要把 PowerPoint 的部分抓进来哈，比如说我就找一个简单的，好，我们用这样子好了，好，就建立。OK，那么在这边我们再增加几个，2个、3个、4个，好，这里有这样，那你看哦，我还没有播放的时候，我们在 OBS 里面，我就来这边增加视窗截取。好，你找到这一个。这样有看到 PowerPoint 的画面的，对不对？哎，还没进来。这里。点进来 PowerPoint 的。对啊，应该是这个，但是没有看到内容，没关系哈。但是我现在呢，把按 F5，这样是进入投影的模式。好，那现在呢？你进入投影模式之后，回到这边，你可能要按，因为会全荧幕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按下键盘上哪一个？这个 Alt 加上 Tab，就是你要先暂时离开那个全荧幕，可是还是要继续播，你不能按 ESC，ESC 就离开那个播放模式的。好，这样就可以切换到不同的应用程式。当然，你也可以按微软的 logo。加上 TAB，这样也可以，好，这样也可以切换哦。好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切换，你看我右下角，各位有没有注意到我右下角这边？哇，看不到，右下角是不是2个视窗？对不对？这个时候我来这边再抓一个，也就是说你要抓的不是我这个视窗，而是哪一个？有没有看到这里有2个？这里现在是有2个，一个是投影片放映，你要抓的是放映这一个，这样清楚了哈，不然的话。你看这有没有进来？不然的话，你是不是都一直给人家看到你在编辑的那个视窗？这个拿掉，这个打开，这样是不是就变成我自己的简报的内容了？这样您清楚了哈，所以记得要抓的是这个视窗，好，放映的，因为刚刚大家都是离开，因为看到全幕就吓到了，然后就赶快离开。好，所以你的快速键用错了，因为你按 ESC 它就结束了，好，ESC 就结束了，这样没问题的，对不对？好。